随便一抓一喷，就直接定住了。侧边也是，一抓一喷，也是直接定住了。这个发胶的定型力真的很夸张，大风也吹不乱。保鲜膜怎么压它也不会塌，而且做出来的造型自然不僵硬，还自带雾面哑光的质感，比那些硬邦邦的超市发胶简直比要好太多。闻起来还有一股海洋木质香，发量少，怕掉发的你也不用担心，它里面添加了护发素才有的角蛋白，不仅护发还防断发，每天喷几下，帅气一整天。兄弟们，冲！